诗篇第9篇，第1个诗交互圣乐长用高音唱。上主啊，我要专心感谢你，我要保养你一切奇妙的作为，我要因为你欢喜快乐。至悬的上帝啊，我要称赞你的名。我的对你越转身彻底跋倒，拢伫你的面前灭亡。你有替我伸冤，替我辩护。你坐伫宝座，照公义审判。你责备列邦，互歹人灭亡。你永远撤销因的名，对你受毁灭，永远荒废。你毁灭因的城，无人阁记得因。毋过上主坐位做王到永远，伊已经安置伊的宝座要审判。伊要照公义审判世间，照正直裁判万民。上主是受压迫的人的要塞，是因患难的时的避难所。捌你的名的人为倚靠你，因为上主，你毋捌弃杀找求你的人。着称赞伫锡安做王的上主，将伊的作为保养伫万民的中间，因为迄位为人伸冤的上帝会记得因。袂记得困苦的人的哀求。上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你有对死亡的门救我出来。求你监察怨恨我的人，安怎地苦楚我，互我通讲起你一切通学乐的代志。我要伫锡安的城门，为着你的拯救欢呼。列邦跋落家己所掘的陷阱，因的脚蹬伫因秘密场的罗网。上主已经显明家己施行审判，歹人互家己的手的所做甜着，歹人拢会落阴府。毋认上帝的列邦嘛会安尼，散赤人一定袂永远互上帝袂记得，困苦人的愿望一定袂永远无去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，毋通互人较赢。求你互列邦伫你的面前受审判。上主啊，求你互因惊吓，互列邦知家己不过是人若定。